哎，我看直播间的朋友在刷白冰来了是吗 ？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白冰。哎呦，太熟悉了这个声音。哎呦，平时经常刷您的视频，这本人一见是真帅啊，有点颜值压力了。要不我走，你俩主持吧。我看行。拜拜。我觉得很容易啊，为什么现场这大家玩起来那么难呢？我是不是太理解了？看花容易绣花难嘛。对呀。您要挑战一下吗？我明天来玩好吗？或者31号和大家一起在这跨年。哦，可以。您觉得长春冰雪新天地里有哪些好玩的东西？那最好玩的肯定是那个空中雪漂流，对，那个1314米长那个520米的大滑梯嘛。还有呢？冰雪向前冲最好玩，兄弟们。哎呀，谢谢，好玩啊，还有意思，还能拿大冰箱，我听说。对，是的。冰哥，你31号有信心能拿下大冰箱吗？一个，我拿10个，你们有10个吗？多的是。管够。先把货进过来啊！跨年的话有些什么活动吗？活动啊，是不是大家收音想问我跨年你还放不放烟花秀啊？